家先吃一个，再吃一个，我再吃一个。他吃的是一个这个，但凡他面包一样，肚子就跟刚好天然餐桌一样。看不清楚，我想吃黑饭。这娃子吃那个市场好有福气。还亲一下，我知道了，就像你一样，还不让这。身体好软，我没屁股，哪里上了屁股？感觉。做他大概，你说话大概，你看他流鼻涕了。我也想往这边去。我马上吃完了。你再说他才吃这个。你吃的好快啊！我没有腿长。你招他一个人，然后当你头上吧，和你一毛一。哎，你说他一坐的时候，好像感觉是整个下边似的，真的是。这边还有竹子下面去吃。哎，不能喂的。哎，别喂你了，不能喂的。没有喂，没有喂。怎么这样？没有喂。不是，刚才这谁扔的？